在这个星球上，曾存在许多人类已知与未知的文明，他们不断在物质与精神上进步与进化。文明的毁灭与诞生是这游戏的一部分。如今，人类又快走到文明的关键点，极端气候的发生、AI 的快速发展、人口结构的改变，人类面对的只是更大游戏的一小部分。人类已逐步走向一的法则的进化版本。看看那些渐渐只剩空壳的宗教组织，那些渐渐觉醒却不知所措的人们。然而，有些真理与修炼如琥珀被保留了下来，传承给一代又一代的觉醒者。欢迎来到琥珀神秘学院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琥珀神秘学院，我是阿吴。我们第2季讲庄子那篇已经讲了10集了，从第1篇的逍遥游到正在讲的齐物论。逍遥游告诉你可以这样活，齐物论则是告诉你世界本来就是这样。齐物论的特别之处在于，它不是在讲道理，而是在拆道理。这一特点特别适用于现代人的修行上。现在这个时期，地球上的人们处于一种在各方面非常混乱的状态，不管是物质或心灵。当然，很多人会说哪个时代不混乱啊？但请你仔细观察，这个时期的混乱与过渡将会是快速的、大规模的、深入核心的。至于地球的人们现在为什么会处于比较混乱的状态，阿吴预计在下一季的主题讲一的法则时，阿吴再来为大家讲解吧。但一的法则的内容，也许很多人会觉得脑洞大开，觉得阿吴在讲奇幻文学作品，所以我们本季先经过庄子的洗礼，庄子也算是东方的修行奇幻文学的代表了吧。如果人们可以接受庄子大大的奇幻，那么也许可以慢慢接受其他的奇幻与神秘吧，至少阿吴是这么想的。我们把话说回庄子，先秦多数哲学文本是这样的：儒家主要为立标准，讲的是仁义礼；墨家主要为立原则，讲的是兼爱非攻；名家主要为立定义，说的是明实是非。但庄子大大的齐物论做的事情与上述的恰恰相反，他尝试系统性的瓦解一切立场本身。它是突破性的，带有毁灭性的。以现代的人们来看，他的思想仍然是非常先进与前卫，甚至比现代多数人们可接受、可理解的头脑还早了好几个世代出现。我们在齐物论里会看到，是非不可靠，言说不可靠，知识不可靠，逻辑不可靠，连道一旦被说出来也不可靠。这是彻底的去中心化思维。在中国思想史上，这是第一次有人这么彻底地说，你用来判断世界的一切工具本身就是问题。再来，他把语言本身拉上审判台，齐物论不是单纯讲价值，而是直指语言如何制造世界。而语言对于现代人来说，很大程度反映的是思想逻辑。所以庄子大大其实是对人们的头脑思想提出挑战，他一再在做一件事，让你看到，不是世界有这些差别，而是语言思想把世界切成这样。庄子的另一特色位，它是整个中国思想中最接近不二论的文本。如果你熟悉佛教，
并有看过许多佛家经典，便会立刻发现不二法门，色即是空，生死亦如。这些思想在佛教进入中国前，已经在齐物论里几乎完整出现。例如秋毫之末 vs 大山，商子 vs 彭祖，成与亏，古琴与不古琴。这不是颠倒价值，而是在本体层次上没有对立，一切都是一。这就是完美对一的法则的阐述。这也是为什么后来禅宗大量引用庄子，中国佛教语言高度庄子化。可以说，没有齐物论，就没有中国化的佛教语言。最后一个特点，齐物论不是给社会用的，而是给觉悟用的。人们通常无法从头脑思想解脱出来，头脑的特点就是自动化的去想、去用、去想眼前的东西怎么为我所用。所以你会发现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庄子的逍遥游还能被误解为人生态度，养生主还能被误解为生活智慧，很多篇章都容易被拿来用，但齐物论这一篇章几乎无法被功利化，因为一旦你真的理解它，你很难再坚持我是对的，也很难再非得证明别人错。如果你真的懂齐物论，你就很难再被价值对立煽动，这正是现代人所需要的。它从来不是什么政治哲学，而是觉悟哲学、解脱哲学。齐物论是庄子的拆墙之书，他拆的是是非之墙、语言之墙、知识之墙、自我之墙。它是这么前卫的挑战人们头脑里的一切既有系统与模式。墙拆完之后，你才有可能真正进入并体会逍遥、真人与道冥合。如果说庄子是一条通往自由的路，那齐物论就是你必须通过的那道没有门的门。它不给你答案，它让你不再需要答案。这就是为什么琥珀神秘学院本期要来谈谈庄子，因为很少人懂庄子，但他留给后代人的思想对于你的灵性修行有很大的帮助哦。说完了庄子齐物论的特点与重要后，让我们继续回到书中吧。这里我们已经来到齐物论的山顶了，看看得道的圣人是什么样子吧。这个道未曾有它的界限，我们的言论更没有不变的标准，由于各自以为是，才有彼此差别的现象。我们在前几集已经谈到一切二元的开始，自以为是，这是人们在社会生存的方式，也是每个小小灵魂体验自己的方法，便是把自己与万物隔开、切开。但修行必须用逆法。我们来看自以为是后，你的世界被切割后的情况吧。这个差别现象有左有右，有伦理有义理，有辩白有竞赛有争夺，这是一般人所谓的8种德行。古代的德字等于德，这里指的不是道德，而是你切割世界后得到的8种状况。所以读古书和经典，同一个字在不同的地方可能有好几种意思，大家要注意，不然会产生很多误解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得道的圣人，面对不同情况下，他们是什么态度？在上下四方之外的宇宙，圣人只是把它放在一边而不论说。这是指超出人类感官之外的世界，例如星光体、鬼，或是那些人类尚未感知到的外星文明。圣人只是把它们放在一边，不讨论。但要注意的是，不讨论不代表不存在，只是这些对于大多数的人太玄了，还可能会产生各种误会误解，产生心理的扭曲，所以就不谈它们了。在上下四方之内的现象，圣人只是加以论述而不评议。这是说，面对这自然的天地，也就是所有的自然现象，圣人可以说话，可以说理，可以表达，但他不陷入对立的讨论。这里说的是大自然一切的现象，不包含人类社会。那么大家一定很好奇，在人间烟火，在人类社会的滚滚红尘中翻滚的圣人，他们会保持什么态度来面对呢？圣人虽平易，却不强辩。这个意思是，
圣人在人类社会中可以进入议题，回应问题，处理事情，但他不变。辩在这里是指胜负心，证明自己是对的，并想压倒对方，并不做名家式的口舌之争。因为依据我们之前介绍过的太极阴阳之道，在二元的游乐园中，是会产生非，非也会产生是，永远玩不完，也扯不完，所以圣人才不变。大道是没有道明的，大辩是不用言辞的，大仁是不自以为仁德的，大廉是不自言诚信的，大勇是不逞勇狠的。道如果表明自己是道就不是道，言语如果只讲争辩就不能表达真意人，如果有一定准则就不能周辩。勇如果勇狠志求就不能成事。这是说人类社会的许多美德最终都无可避免地被扭曲，社会的人们总是只讲求表面的形式，造成很多虚伪及伪善，所以琥珀神秘学院一再强调外表形式并不重要，真正内心的真诚与体会、体悟才是重点。这也是目前人类需要去努力的方向，因为我们前往的下一个层级中，一切都无法伪装，没有秘密，这正是目前人们灵性提升的困境之一。这个无法隐瞒的层级，阿武以后再跟大家聊，下课，拜拜。